各位兄弟，大家早，大家平安。咱今日要来进入耶利米书第2讲的讲塔。今日早起，咱要来请凯安长老，带咱大家来做开始的祈祷。请咱同心来祈祷。现在主上帝，阮来到伫你的面前，阮伫千早来到你面前，要用圣经的讲堂来当做阮一天的开始。做愿你即时，你的神踮伫阮的中间，你开启阮的心灵，你拍开阮的心窍，互阮通对你的话语来得到帮助，成做阮一生今仔日生活的准绳。阮伫开始的大声同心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好，多谢咱今日昨对耶利米书第1章来开始看到耶利米伊受上帝呼召，耶利米对伊还未20岁的中间，互上帝来紧调，要来做列国的先知，也要来伫这王的身躯边来做上帝的代言人，对约西亚王、约哈斯、约雅斤到西底家，安尼经过5个王。该共时期的有西番雅、哈巴谷，然后后尾有这个但以理甲以西结，拢是伫这个圣经中间，上帝最通过这个先知录卜来对这个百姓、君王、祭司、人民来讲话。耶利米书拢总会当分做4段，第1段就是第1章，耶利米的受呼召；第2段是对犹太语言，第3段是对列国的语言，最后一段是最后1章52章，就是将耶路撒冷向公代来代志各讲一解，做一个结束。所以耶利米书虽讲真长，但是咱会当对安尼结构大概来了解耶利米伊所要讲的这个主题。咱看到第1章是先知受呼召，像伊的背景，伊是祭司，伊的老爸是住伫安纳突城，然后伊受上帝呼召来做先知，总是伊惊兄上帝讲要甲伊同在，上帝互伊2届看到2个异象，这2个异象也代表上帝所要做的代志。上帝来要求耶利米爱勇敢，若惊兄，上帝就互伊伫进来面前，就绕开，就失去这个勇气。今日第2章，咱要继续看的是进入第2段，对开始到45章，对这个犹太的这个语言第2章才开始。到第6章，咱当看到耶利米伊真严来责备，甚至一直到25章，嘛当看到这4个王对约西亚王开始连续4个王的时代，这个信息，上帝通过伊所要讲的话，然后咱嘛当看到第2章开始，这是伫这个公开的所在，就是这个街头巷尾，来讲上帝话。总是到第7章是伫圣殿来讲上帝话，到第17章伫君王的头前来讲上帝话。所以咱来看到耶利米伊所传达的信息，是对这个外口，然后来包围中央。今日咱看第2章一直到第4章的主题讲到，这人民气煞上帝对因的疼。今日1节到13节提醒以色列就要回想14节到28节。那以色列对象是安怎对上帝不忠，甲这个假实来行奸淫。然后29节到37节讲到犹大爱受到处罚。然后第3章，咱今日看到第3章的第5节，一般人随梦离言了后，也是小气，伊拢未接受这个某转来，总是上帝愿意接纳这个以色列犹大会当搁倒转来。好，咱今日就来看这段有较长一撮的这段圣经咱要先来请凯安长老，传咱来读第2章对第1节读到第3节。上主的话临到我讲，就对耶路撒冷的人大声话讲：上主安尼讲，我会记得你少年的时的爱情，新婚的时的恩爱，伫旷野，伫毋捌种做的地。你甲我缀条条。以色列是上主性的子民，是上主初识的果子，所有吞食伊的拢有罪，灾厄会临到因。上主安尼宣布。所以这咱拄则讲，就是对耶路撒冷的人民，这是对公开的所在，街头巷仔尾，来对这的人民来宣布上帝是安怎伫因少年的时，这个少年
佫有新婚的时，这个新婚伊的意思就是订婚，这是伫圣经中间唯一一个字用伫这个所在，总是伫旷野，这个旷野就是互因回想因伫出埃及的时阵，安怎来对上帝对调调，迄阵上帝拢也会记得。然后以色列佫是即个上帝信的子民，初识的遮的果子就是上帝伊的大囝，是上帝伊甲伊分别出来，所有遮将遮出熟的果子，上帝大囝来甲伊吞食的拢有罪，意思就讲上帝来保护伊，所以伫以色列伫上帝眼中来看，因是亲像幼年的遮个爱情，上帝遮尔疼因，这是上帝对因所表达的感情。咱佫继续来看第40到第80。第40，以色列祖先的罪过，我国的后代以色列逐支族就听上主的话。上主安尼讲：恁的祖先检捌发现我有啥物毋对，竟然离开我远远去军队虚无的神明，家己煞成做虚无。因无问。迄个带阮出埃及，带阮经过旷野甲崎岖的沙漠，经过大树甲黑暗的所在，无人行过，无人住的地。对上主伫倒位？我带恁进入肥佫水的地，互恁食内面的果子甲好的物件。恁一个入来，就算断我的土地，污染我赐互恁的产业。这是毋捌问上主伫倒位？教律法的嘛典毋要我，官员侮辱我，先知奉巴力的名传信息，缀无路用的神明。所以，到第80，伫遮讲到以色列，是讲到过去遮的北国，已经伫亚利米的时代已经灭掉啊。总是遮的上帝犹原记伫因所行所做的代志。甚至讲到雅各的后代，就是所有以色列人，佮以色列的逐支族，所以毋是只有对南国犹大遮村的现主时的人，是过去遮个时代，甚至对出埃及一直到达亚利米的时代，上帝讲因的祖先去对遮个神明，是遮个虚无的神明，家己嘛变做是虚无，就是拢变做是空的，因然后上帝按这带因，甲因拯救出来。总是因无去问，讲是谁带阮来离开埃及，会当来到迦南地；是谁带阮登山过台湾，会当来到这个所在。因无去了解，无去问，结果家己伫遐讲，因要升等上帝土地，将迦南地伫遮来佚佗，伫遮来耍，甚至来污染上帝，互因肥果水流年甲彼个所在。因煞伫迄个所在变做毋捌上帝，甚至对教律法的，就是遮个传讲遮有四种的人，祭司嘛毋捌去找上帝伫倒位，所以伊家己祭司毋知咧拜啥物，然后教律法的，伊爱教人认捌上帝，家己嘛顶毋捌上帝。官员就是爱顺从上主，总是伊也误解上主。有先知，先知爱传上帝话，但是伊是奉巴力的名传遮的信息，拢是假的信息。所以对头到尾，对内到外，这个国家拢咧甲上帝拢咧甲上帝放袂记，来对遮的无路用的神明。咱继续过来看第90到13节。上主责备子民，所以我上主讲，我要控告恁。要甲恁的后代争辩，恁着去西边的家啼才会倒看，去东边的基达调查，看因检捌做即款代志。有倒一个国捌换过因的神明，其实遐个拢毋是神。毋过我的子民将因阳光的上帝换做无路用的神明。天啊，你检捌因为安尼着惊。检捌因为安尼惊吓皮皮喘，上主安尼宣告：我的子民做上定的歹代志，因放杀我一个活水的源头，去挖一个未积水的水池。伫遮上帝就开始
结合来对遮个子民，讲到过去嘛，讲到现主时遮个犹太人，要上帝要控告甲因后代来争辩，所以当看到遮头前遮几啊代，伊安怎做毋对，即个争辩伫即种就出现3摆，遮个争辩就是讲，恁去到伫基体即个岛，搁去到伫西边的基体、东边的基达，咱看地图，遮个基体是伫塞浦路斯岛，就是古比罗，然后基达就是伫阿列伯的所在。这两个所在，代表是引起最海上的生理，去遐讨探，也是去陆上，做遮个陆道的生理，就是因拢做生理，拢走遮远去，总是呢，因拢袂花忝，也袂拢真认真在讨探，但是遮个海上在讨探的人。因嘛毋捌去换过因的生命，因伫海上所败，因伫陆上所败，因拢对因的生命来忠心。总是我的子民，上帝讲，就家己的子民，煞将因跟的上帝换做无路因的生命咯。意思是讲，因摕上帝因根去换人的因根，因看哪里有好处就往哪里去，将这个上帝拢放袂记得，总是。天啊，遮个天毋是讲我的天，是讲遮个天拢总的天，就是天顶的生命啊！恁减袂因为遮安尼来着惊吗？这是一种的讽刺啊！其实天顶无生命，但是遮侪人咧拜遮个神，嘛毋捌看过有一个国家安尼将家己的神放杀放袂记，减袂因为安尼惊吓皮带嘛，就是惊遮个生命着向换掉共款。总是上帝讲，伊的子民就是以色列人到犹太最相定的歹代志，就是两桩歹事。头一个就是因放杀我这个活水的源头去挖一个，去挖一个未积水的水池哦。这个上帝是互因活的水，这个活水的源头，咱想到约翰福音第4章，耶稣讲，伊就是这个活命的水泉，伊就是活命的水。伫耶利米出现2摆，遮第2章出现1摆，17章阁出现1摆，当时咧讲到上帝家己就是一个活的水，嘛亲像咱看到创世纪爱甸园迄个河，对内面安尼流出来共款，总是因为即个活水要家己去挖一个水池，即个水池结果呢，阁是未积水的，就是拢会漏水的，漏一个袂当滴水的水池啊，这是。因所做相定的歹代志，头一个是放杀，第二个是家己去挖一个水池。咱继续过来看对14节来到19节。以色列减是落嚟，减出时就做人的路财，那会真做礼物。对着亲像小众会使因好，对伊大声喊，因互伊会对荒废。互伊的城毁坏，无人住。埃及的梦回书甲达比的人剃光你的头壳，这个毋是你家己才来的。上主你的上帝带你行路的时，你放杀伊。当你去埃及啉尼罗河的水，减会当得到什么利益？你去亚述啉幼发拉底河的水，减会得到什么好处？你家己的罪恶要刑罚你，你家己的不忠要控告你，安尼你就会清楚明白，放杀上主你的上帝，无敬畏我，是偌尔邪恶，偌尔不幸。只管上主万军的统帅，安尼宣布。伫遮上帝就宣布以色列因，毋是宣布上帝就讲出以色列因对上帝不忠，对于伫身份的爱情伫旷野，然后上帝甲伊看做是大囝，当做甲分别出来，总是因弃杀上帝，离开上帝，然后遮以色列人对祭司、教师、官长到先知，拢弃杀上帝，甚至遐个子民，因拢换甲即个上帝拢甲换掉，用别个神来取代上帝，所以因的结局，就是受上帝的教导，即个上帝的教示啊，来被灭掉。所以以色列减是奴隶，对出世着做人的奴才，当然毋是，因是上帝所拣选的。那变做是蜡物，就是去互猎人拍蜡，然后变做人家的囊中物。
对得亲像少壮会使伊好，就是才会使是咧指这亚述，所以包括以色列就是叫亚述来灭掉，所以因的所在变做荒废，然后因的城毁坏嘛袂当有人住，甚至咧个对埃及的孟菲斯甲大宾力，这两个所在就是伫埃及的尼罗河孟菲斯就是挪佛，挪佛城，就是尼罗河的这个中游的所在，达比利是下游的所在，是这个尼罗河三角洲的所在。这的人呢，拢来甲你剃根头啊！这个现代台语就翻出伊的意思和合本是讲这的人呢打破你的头颅但是伊的意思呢是剃伊的头壳，伊的头壳变做根啊！所以这是互因意思是讲，互因见效。再嘛讲到，伊过去呢，这个阿哈苏王不是约哈斯，这个约哈斯甲约雅敬因拢是叫埃及来立做王。然后进前呢，这个这个在对抗的时候呢，因嘛去求救这亚哈斯王去找亚述，西底家王去找埃及，因都来投靠因结果埃及人因来见效。这应该是咧讲到这个亚哈斯迄个时代，亚哈斯王伊去找亚述人，少壮的狮子，但是甲因毁坏去。17章17集，这毋是你家己惹来的吗？就是去请鬼摕药单，结果互家己无药医。你上主你的上帝带你行路的时阵，你竟然放杀伊，带你去埃及啉尼罗河的水，敢会得到什么利益？所以因即马。过去这个埃及甲这个埃及的关系，即马变做是嘛是真做因的见效。你去亚述啉幼发立底河的水，敢会当得到什么好处？所以因是求告埃及，投奔亚述当西，想要找救主，最后呢找袂到。19节讲，你家己的罪恶要刑罚你，所以上帝看了清清楚楚，你家己的不忠也要控告你。安尼就会清楚明白，放下上帝，无敬畏上帝，是偌尔啊邪恶甲不幸啊！咱继续过来看第20集，来看到25集。你对高撒就讲长，你会当偷开你的手，讲我服侍你。你伫逐个山峦你伫逐丛青翠的树下面，亲像基督倒地。你原来是我栽种特选的葡萄树，是纯正的葡萄树，竟然甲我变做野种的歹树枝。你用枝用真侪杀文水，毋过我要看会出你的罪恶的痕迹。至悬的上主安尼宣告：你哪会讲？我无拍垃圾家己，无去缀别人。你看你伫山谷中的行为，就知家己的所做。敢若老早的单风骆驼母，四过乱撞。你阁亲像惯死住伫旷野的野驴母，欲火攻心的时就皮皮喘，鸟的时啥人甲伊控制会牢。讲的驴真紧就会当找着伊，交配的季节一定找伊会着。你毋通对人走甲下破去。毋通显假闹后搭，伊竟然讲无采工啦，无法度啦，我着爱着生份人，我要对伊走。上帝用真生动的一种的表述，来描述这个以色列人因心内底甲因所表现出来这行为古早时上帝就讲在因的胆，透开因的手，是讲因伫埃及最努力，大顺。上帝就就已经救因结果因讲我毋服侍你，所以甲上帝安尼忘恩负义，因搁伫山峦青翠的树下面，亲像基督咧倒地，伫上帝眼中因咧拜巴力即种的代志，就亲像基督共款看到倒位就爱倒位，就无爱伊的丈夫，对丈夫不忠原来是上帝所特别
栽种特选的葡萄树啊，就是迄个上水上大粒的啊，上好的种是纯种的葡萄树，建做是买树枝啊，就是安尼可有可无迄拢是假出来。用茎就是这个碱就是指这个苏打、碳酸钙、甲雪文啊，就是因这雪文就是造荚，就是一种的植物，这种的植物摕去烧做灰以后，就当摕来洗手直接翻做雪文。毋过我就是想要将家己来洗清气，毋过我还会看出你罪恶的分野。就是根本就洗袂掉，拢积伫即个心肝头，嘛拢积伫即个历代遮的祖先、上帝遮的子民中，祖先子民、上帝子民啊！你若话讲我无拍拉山，家己无去对巴力，伊佫讲无，我拢无做，就是睁眼说瞎话。你看你家己伫山谷中间的行为，就知家己所做，亲像牛走的单风骆驼母。四季乱撞，这就是这个母骆驼发情的时阵，伊就会去撞，撞逐个所在，是安尼撞为虾米呢？因为亲像惯势住伫旷野的野鹿母这个因在发情的时阵，因会去闻到一个味，这个味呢，就是公驴，这是伊的母驴，会去闻公驴，伊的迄个尿骚味，伊会去闻，所以咱看迄驴子鼻腔就大着，还会发出嘶嘶吼叫的声音就是欲火攻心的时，就匹配喘就是安尼呼吸强烈笑的时，啥人会当家己控制袂掉，就是就互这个欲望来掠掉，所以上帝用这个动物。骆驼，也是用这个驴来形容上帝这个子民百姓，因袂记得上帝要去拜这个假神明巴力，这个偶像，就四界去，匹配叫讲的驴讲的驴真紧就会当找到伊交配的季节，伊一定找伊会到就是一定要得到，一定要找到。总是上帝讲，这以色列人恁唔通缀人走甲下拢破去，赤足而行，讲这驴也好，骆驼也好，因无穿话，但是上帝子民是有穿话，因为伫出埃及阵新命记阵，上帝通过摩西甲因这百姓讲，因伫旷野40年中间，衫也无破，连鞋仔嘛无破，因无伫旷野中间会当去买鞋仔，但是因竟然当行到安尼，带到安尼。但是因竟然对人行到鞋仔拢破去，是咧甲因偷洗，讲因伫旷野拢无破，即马伫迦南地颠倒鞋仔拢破了，毋通兴甲然后打，因伫旷野时阵，佫颠倒有水通啉，有即个活命的水泉，即马伫迦南地，有上帝的所在，但是竟然无水通啉，竟然讲无彩工无法度，我着爱着青云人，我要对伊走，这是用人的角度。这老爸老母若看到家己的查某囝安尼讲的时阵，一定气甲会脑中风就要倒落去过来，咱看26节到32节，26到32。差哪互人掠着，会安怎见效？以色列家包括因的王、因的官长、祭司甲先知，嘛会安尼见效。因对草头讲：“你是我的老爸。”对石头讲：“你是我的老母。”因脚只偏我，毋肯面看我。到拄着灾难的时，才甲我讲：“求你来解救我。”因为家己做的神明伫倒位？恁拄着灾难的时，叫因起来救恁。犹大啊，恁的神明亲像恁的城镇遐多，恁若要甲我争辩，恁拢背叛我。上主安尼宣告：无采我得督责恁的囝儿，因拢毋肯受管教。恁用倒刣死先知，亲像香饼会使得吞食。恁这世代的人，着听上主的话。对恁以色列人来讲，我减亲像旷野，也是黑暗危险的地。我的子民会讲：阮自由啦，无要搁倒来你遮。少年的女子
减袂记伫因的珠宝，新娘减袂记伫家己的新娘衫。毋过我的主民毋知偌久以前就袂记伫我。伫即个所在，咱继续看到上帝，安尼甲因形容，上帝，实在是心内底一直是真生气哦。即讲着贼仔安怎互人掠着，安怎见效？以色列人，因做遮歹代志，佫甲上帝讲无，我拢无去拜别日。上帝嘛要共款互因，安尼互上帝掠着，包括对王、官长、祭司、先知，拢安尼见效，表示讲。因拢拜神拜甲，拢许上帝掠着。因对柴头讲你是我老爸，对石头讲你是我老母，卡则偏上帝，就是背对着上帝，面唔肯连正面都不看上帝一眼。这让你这样看到，就在这个电视剧啦，剧情当中，这个囡仔啦、后生啦、查某囝要离家出走啊，就是无爱看伊的爸母啊，就出走伊去安尼。总是呢，因亲像浪子共款，到拄着灾难的时阵，才转来爸阿母啊，求你来甲我解救啊，无钱啊，拜托咧，甲我帮忙一下，这是以色列因甲上帝即种的关系，甲上帝摕来利用了，就甲伊弹杀啊。恁为家己做的生命伫倒位？恁拄着灾难时，哪袂叫因来甲恁救啊？犹大即摆咧讲着南国。恁的生命亲像恁的城镇遮济，犹大确实是几来的城，因若一个城，意思讲一个城就有一个生命，所以因拢将迦南地，迄个古早迦南人，因伫遐的生命，拢继续受着因的污染，去外口进口也好，也是去超找遮的生命。恁哪要甲我争辩？现在这个出现一解啊！头前讲上帝讲，咱来争辩。但是即摆呢，换因咧甲上帝争辩，即个争辩的意思呢，就是埋怨啊，因都咧怨上帝、怨叹上帝，袂晓感谢上帝，伫遐咧怨叹上帝。恁拢背叛我上主安尼宣告，无采我得夺执恁的囝儿，上帝的顾因嘛顾因的囝儿孙，因拢毋肯受管教。上帝通过遮个先知，遮个王，一代一代上帝拢派伊的罗卜，来甲因教导，率领用刀杀死遮个先知，亲像凶猛的狮得吞食，等到因将先知咬死啊！像以赛亚就是去互即个马拿西王，用即个拔伫即个树干的中间，用箍仔来甲故事哦，恁即世代的人就听上主的话，对以色列人来讲，我减亲像旷野黑暗危险的地。我主民话讲，阮自由啦，阮无要搁转来你遮，所以应该上帝讲，阮自由啊，我即马大汉啊18岁啊，我会当出去啊，就无爱老爸老母啊，少年的女子，减袂记得伊的珠宝新娘，减袂记得家己的新娘衫，因当然会记得啊。毋过我的主民，毋知偌久以前就已经袂记得我，所以因甲上帝关系，早就甲伊袂记你放袂记你了啊。继续咱搁看33节到37节。恁遮后找爱人，连上歹的查某嘛着甲恁请教。恁的衫具有不顾善恰人的话，其实因并无偷摕恁厝内的物件。虽然恁做正的代志，恁要讲我无做，上主已经甲我赦免啦，就知我一定会审判恁，因为恁无要承认家己的罪。恁若撞来撞去，不是在改变路向。恁投靠埃及，会亲像以前投靠亚述安尼自处见效。恁一定会亲像俘虏，双手摸头壳离开埃及，因为上主已经去使恁所倚靠的，恁袂当因为投靠因得到利益。伫遮上帝就讲，因甲因口说，讲因安尼去追求，少年的女子去追求外口的遮客兄，结果呢，因会当将迄个上歹的查某囝，上歹的查某人，拢会当做因的老师啊，因会当开课教学啊，就是讲，因即足够的，然后呢，找爱人，
然后三姑吼，个无辜善嫁人的血，吼，所以对身躯边人嘛不公不义啊，吼，对家己国家的人民嘛袂晓疼惜，袂晓去好好甲因帮赞。虽然做这歹代志，但是佮家己讲我无做啊，吼，我的罪拢已经洗清去啊，因为我有献祭，吼，我有交这所费。因为我已经完成上帝讲的爱去做这个代志，这些拢听完办了，这些讲有，因拢有做，因拢有来参加，因拢有来聚会，因拢有奉献，所以这些嘛讲 OK， 恁无代志，平安转去。总是上帝讲，就知我一定甲恁审问，恁无要承认家己的罪，总来总去，不时咧改变路向，就讲过去找一些找亚述，一些找埃及，所以因为埃及来因要。亲像我靠埃及安尼自处见效，因为亲像俘虏吼，安尼双手摸头壳，这有两个意思。一就是讲，因去巴比伦掠掉的时阵呢，因的手叫连的，啃伫头壳，这就是投降的俘虏，双手抱头，人就是后壁该拄的，一直行去。你就是一个双手摸头壳，就是伊真正伫遐痛哭流涕，艰苦到要害，所以就是遐。捶足顿胸啊，好，底下双手摸头壳摸咧伤，总是呢拢袂当得到利益，好，咱佫看最后的5节，好，三章第1节到5节，而且看就要转来读。老人甲伊的某离婚，伊的某离开伊去嫁别人，伊减通佫倒去找即个情某。伊若安尼做，就是拍老三即块土地。上主讲。你已经甲真侪爱人行淫，要想要倒来我遮心，你着抬头看树仔已经错了的山轮仔，还有倒位毋是你行淫过的所在？你伫路边伫听候爱人，亲像强盗伫旷野埋伏伫等，你的淫乱。甲邪恶污染全地，因为安尼雨水停止，春雨无落，你要面带头花，毋知见笑。你拄则对我叫讲，阿爸，对我细汉你就疼我，人减会一直生气，永远扣分。你虽然安尼讲，毋过要拼死地做歹。好，谢谢。这有3章1节啊，讲到一般人若是甲伊的某离掉以后，伊就无要阁互伊的某倒转来。上帝若将这以色列这收掉以后，嘛无要阁互伊倒转来。但是上主讲，你已经甲真侪人爱人行淫，也想要倒转来我遮是无？这是咱现代台语的翻译，用问号。现代中文的翻译。现在却想回来找我，用惊叹号，用惊叹号。咱伫和合本的翻译是用句号，所以问号、惊叹号、句号3种的标点符号就3种的意思啊，所以3种的意思拢有可能。当总是你举头看到树啊臭了了的山轮啊，近光的高处，咱伫和本翻成近光的高处啊，这个顶悬拢已经无树啊。总是因底下咧等待听候爱人好像那个阿拉伯人伫旷野要去抢人的物件同款，因就是伫路边要去敲找爱人，这是一种安尼叫咱讲这种，就是安尼这种的表现上帝的标准就是见一个爱一个，路中经过就经要甲伊倒贴要甲伊要甲安尼要甲揽落去安尼，所以。因为安尼雨水停止，春雨无落，就是上帝迄活命的水蛇，即马连雨水春雨拢无啊，因为面带头花，毋知见笑啊。但这台语翻译真传神啊，一副淫相，不觉得羞耻。拄则咧叫上帝阿爸，你就听我，总是即马呢，走去对爱人就做去啊，袂记你即个阿爸，袂记你过去阿爸安怎甲伊照顾啊。所以上帝讲，人减话一直受气，永远扣分吗？人，你虽然安尼讲，毋过就是讲老爸莫阁气啦，老爸人拢袂安尼一直扣分，你嘛莫阁对阮受气安尼甲上帝使奈。但是呢，外口交到男朋友的时阵呢，就是犹原拼死地做歹
就是尽力在做歹。所以讲说一套做一套。今日咱看到这段圣经，上帝通过亚利米的描述了，亚利米这个时阵才18岁到20岁左右，伊才会当去看到遮多代志。总是上帝通过这个少年人，伊所嘴所讲的，上帝也讲出人内底这个真复杂，这个私欲啊，这个上帝的祭司变做是先知来讲出，这个国家过去现在，甚至讲到将来所拄着，也互咱真正得到真大的提醒。好，咱今日分享就到这，感谢凯恩对了，甲大家参加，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啊，阮伫主的面前，搁一摆谦卑家己。当阮看到上帝你对以色列人、对犹太人所讲的话时，也是在提醒阮现主时，阮就爱谦卑，就爱回转，就爱悔改。特别阮就爱来保守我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毋通受到外口世俗世间遮荣华富贵，也是世间遮的偶像，就受吸引来袂记得上帝。阮搁一摆感谢耶稣，正做阮活命的水。互阮永远袂喙干，互阮知影，阮也轻调主耶稣，就当永远轻调天父。安尼祈祷恳求感恩，奉主耶稣基督圣尊名，阿门。好，多谢大家，大家平安。多谢。